林青霞听过吗？林青霞，但各位觉得很老吧？当时是我们的偶像，跟现在比现在林志玲还红那样的偶像。那时代的明星非常红啊，原因什么？因为娱乐很少，明星很少，所以明星就是非常红。好，那我们那时候台中一中学生啊，照说我们会去看这种电影嘛，这种爱情浪漫片是违反我们这个台中一中的同学的精神，对不对？可事实上，每次过年的贺岁剧片我们都会去看。好，那这些剧呢的剧情通常怎么样？你大概是看到这样子嘛，通常会有一个非常英俊，然后非常爱国爱乡的一个男主角，通常是新疆人，好不好？大家不要澄清，这样想，通常是周杰伦，周杰伦很帅。不管怎么样，就是一个红的明星啊。然后呢，他可能是大学读历史系，啊，然后他回到了乡下，要去乡下服务。那基本上他碰到谁呢？他当地呢会有一个很漂亮的女生，他大概当地的地主的女儿，好吧？那这个女生呢，当然也很美丽，通常是林青霞，好不好 ？OK， 那他们两个谈恋爱啊，那这时候一定会有一个对手，那对手会是谁？应该是一个所谓的旅美电机博士，啊，是留日的医学博士，通常这样啊。旅美电机博士呢，大概就戴个眼镜，讲话要落点洋文，好吧 ？OK， 你可以想象一下吗？我们以前对科学家怎么想象？就这样，他们一定怪怪的啊，不然我怎么做这么厉害的东西呢？就我们对科学家想的是很怪的去，好吧 ？OK， 那我们这样想，你今天想啊，你想到我们台湾科学家，你想到是李远哲，你大概会想到那一类的事情，你想到就李远哲，他就是这个院士，就是非常正直，然后为台湾的教育打拼的。你很难想象中，如果今天你的上课来的老师是周杰伦，好不好？你觉得怪怪的，好像周杰伦不应该是一个工程师或科学家，对不对？那照理说，科学家工程师应该长怎么样？应该怎么样？这样讲就是刚讲要怪怪的，要把他的手表当做一个那个荷包蛋来煎的煮的那个，要不懂不涉世事，这是我们对科学家形象。那这样讲啊，我们一定要怪怪的才能够做出好东西吗？我反过来讲啊，为什么科学家能够做出好东西啊？各位觉得科学家力量哪里来？科学家为什么会有这个力量？他为什么有能力做出一个很好的东西出来？如果他没有怪怪的话，他没有跟我们不一样的话，他凭什么做出好东西？他跟我们一样的话，看起来就跟我们一样会有七情六欲啊，他就不应该中立客观嘛。那所以科学家的力量哪里来？为什么科学家会有力量？啊，一般来讲，我们讲工程师啊，工程师通常会去做实验，对不对？实验是一个什么样的环境？实验提供了我们什么？你觉得实验提供了我们什么？实验提供了一个我们犯错的机会。我们在实验室可以做两件事，一个我们可以控制别人，啊，你可以把一个比方说今天影响一个实验的结果，有4、5种因素，我们可以把一做控制嘛，好，然后我可以不断的做实验嘛，不断的错误嘛，好吧？所以科学家的力量在哪里？来自于他有一个可以控制变因、可以不断犯错的环境，不是因为他很怪，其实科学家是应该照讲跟我们大家一样，啊，是因为他拥有一个这样的一个机会，可以不断的去重复尝试，然后犯错更改，啊，我们生活上很难更改，比方一个真人物，他讲错一句话，大家传颂久远，因为他没有机会翻身嘛，讲就讲，尤其是网络时代都会有下记录，你不小心有一张照片放在网络上，好不好？你再怎么懊悔，它就在网络上，而且不知道是在谁的光屏，对不对？你没办法把它消除。好，我想过来讲啊，科学家不需要很习惯就可以有力量，好不好？因为它是来自于实验室，来自于控制变因跟来自于犯错的一个机会，好不好 ？OK， 这样讲的话，这里面我们讲到这个客观中立的这个人呢，就不太成立了，因为他就是一般人嘛。就是周杰伦还是有机会变成一个工程师，好不好？那既然他是一般人的话呢，他就完全客观中立。我想讲第一个这个啊，第二个我们再继续看啊。我们觉得科技不是客观的嘛，一个物品总该客观的嘛。物品是不是应该客观？我们先拿个东西，假如今天这个东西有性别嘛，一个东西是不是客观的？它应该不会有一些性别影响。好，我先用一个很短的那个 video 大家看一下，来看看科技有客观吗？稍微看一下，这个是这个，那之前的广告，大家看不到之前广告，这是那个玉龙严凯泰的车嘛，哈，这严凯泰先生现在拿了交大的荣誉博士，哈，所以算是我们校友。他做的广告，这个看过吗？有看过吗？
学这么用功吗？都没有看电视。那骑全知道买个电动车啊，运动车，那他把车启动成什么？机器人。他会用这项机器人，为什么呢？因为他说这个车子有很多的这个 sensor 啊，它可以看到车子的四周嘛，它可以跟你回报讯息嘛，它可以听你的讯息嘛，好吧？好像一个人一样啊。这广告的印象，最好是啊，对，好。这广告里面我们看到，我们刚才讲说科技物是不是应该中立？对不对？好，可是你看科技物里面呢？我们把它人性化，对不对？我们需要那个车，你看哈，车子有中立吗？有的车，你看车子的设计了，有车适合做给女生。以前人家说过，女孩子不太会开车，那会这个影响，为什么？因为车子的那个设计不是设计给女孩子开的嘛，好不好？现在想一想，车子本身它观念是中立的嘛。你做好车之后，车就那样没有错。可是你设计车的时候呢，你是会根据人来做设计的，好不好？有的车是适合给男生开的，其实大部分车是给男生开啊，少数车适合给女生开啊，那大部分是给男生开。以前的话，美国设计有时候设计一款叫 SUV 很有名的，就是他开很大的车子，那个车子啊，就是本来是为了越野用，因为他们老美喜欢越野，去山上啊，去海边，他做越野车。就后来发现越野车呢，买最多的是谁？是女生。其实为什么女生买越野车呢？因为女生觉得她被男生欺负，开车出去男生就会欺负她。女生开小车，女生不爱开车，每次只要跟那个开的比较烂，那个年轻女生开的，好吧，通常的反应这样。结果呢，她就故意要开那种大车，像吉普车一样，因为她就觉得她让跟男生示威，我开这么大车怎么样？你还敢骂我吗？还敢欺负我，好不好？所以今天本身一个物品本来是中立的，可是呢，对于我们设计者本身或者使用者本身，他会把它的整个过程变得没那么中立啊。像刚才车子的广告，刚才可以看到一个，就是一个都会新贵啊，一个很有风骨、还很酷的这样啊，帅帅的男生开的车子是一个机器人。那我们学校女老师在骂的，为什么汽车是女机器人，驾驶是男生？为什么反过来呢？为什么驾驶是女生呢？那车子是男机器人呢？好不好？就是这东本身，科技物本身应该是中立的，可是呢？在这个情况之下，常常它在因为使用者的关系，它也变得不中立啊。我想跟各位讲是这样的一个观念。好，那我们看看知识物是不是中立的？这样会大家觉得知识力不中立。我就跟大家讲知识物可能不中立。科技知识会中立，知识总该中立了吧？难道知识会你牛顿定律，我们从写的中文写的英文写的文不一样吗？知识会不中立吗？各位觉得知识会不会中立？或是我这样问，知识会因为你的储藏方式不一样改变吗？我们储藏知识的方式不一样改变，会吗？你想一想啊，我自己经验啊，现在如果说我要去玩啊，比方说我要去民俗文物馆玩，还是我要去这个泡关自己泡温泉，我上次有个经验啊。那我现在通常我们去一个陌生地方，我们就会装那个 Garmin， 对不对？导航设备嘛，对不对？所以现在像你看，我上次去关子岭，我去了那回来之后，我完全不知道关子岭是在台南县还是在嘉义县，我不知道各位知道不知道？可是我能成功的到关子岭，为什么？因为我就只要照着那个导航，对不对？前面50公尺向右转，然后20公尺后请左转，左转之后直行1公里之后什么什么之类的。你从到我完全不知道怎么回事，跟呆子一样，就乒乓乓就走到，对不对？好不好？所以今天你先看看啊，当我们把一个知识，比如地图，存在纸上，跟放在 Garmin 有没有一样？我们在纸上的时候呢，我们出去玩之前，我们就好好的研读这个地图。我会对嘉义县、台南县有个感觉，关子岭附近有什么？他们的地形是什么？旁边可以去台南或者去哪里？可以知道。我装了 Garmin 之后呢，我根本不知道关子岭在哪里。我完成一个事情，我就成功的去泡了温泉，很快乐的回家。可是我其实完全不知道关子岭跟我们新竹的关系是什么，我其实不太知道。就换刚刚你们传在这里，好，就是我存入知识不一样。你看啊，我把知识存在地图。今天如果说我是个猎人，我可能这个地图对人不够。对猎人来讲啊，如果我是塞德巴莱，我需要地图什么？我可能要知道这边的风声，这边有没有什么动物。我的很多知识没办法存在这张地图上，对不对？就
就你储藏的方式不一样，你对知识不一样，这时代不一样，你完全不一样。Garmin 还有一个问题啊，常常有人在报说啊，因为 Garmin 差点掉到海里面去了。其实如果 Garmin 错了，我们就错了，对不对？可是因为这个知识方式，我们不相信它，啊，所以我们就常常会被它误导啊。所以知识的传达方式也让我们不太一样。你以为这就是中立，其实只要你媒体不一样，会不一样啊。我今天特别带一个书啊，我那时候跟我们学校的同学做一个实验，就各位觉得哈，电子书跟实体书啊的差别的优缺点，然后呢，我们这个实体书哦，会不会被消灭？会不会有一天我们根本没有实体书，只有电子书？好吧 ？OK， 因为下午第一堂课大家可能都蛮累的嘛。好，谢谢。这样要帮我忙一下哈。这个右边同学可不可以告诉我哈，这个电子书的优点，好不好？就讲优点吧，电子书的优点，好不好？那左边同学告诉我电子书的缺点，这样可以吗？帮我一下哈。好，这边有没有同学告诉我电子书有什么优点？就是电子书。我们来看高科技产品跟我们现在拥有的产品的差别，稍微比较一下。你觉得电子书有什么优点？这边同学都可以回答吧？要帮我一下。电子书有什么好处？电子书很方便，因为它怎么样？书不能带嘛，电子书可以带，一般书也很方便的意思。电子书，电子书可以储存起来，放在手机里可以用，好吧？这个叫优点嘛。这边就一个优点，就电子书这个优点嘛。其实我那时候很怕很急嘛，因为我喜欢买书，我不太喜欢看书，但是我很喜欢买书，买书可以让我很快乐。然后我们的书局老板跟我很熟，他说：“杨老师啊，会不会有一天哈，我书局都不能卖书了，书都没有，因为没人买书啊，现在小孩都不买书了，都看电子书，那不是变没书了吗？”我说：“不会啊，以后你的书局就摆一大堆光碟片啊，还是可以摆，还是可以卖。”因为他还蛮作者的哈。可是讲完回去，我自己想想看，我很担心哎。我说：“会不会一天我们都没有书了，书就因为都电子书啦？那带我很喜欢买书这种人哈，我就会觉得很挫折。”好吧，所以说我回去就很认真的想一下，电子书会不会取代实体书啊？我很希望我找到个理由说，实体书会存在，电子书不会，它电子书不会把实体书消灭，会像这样子。好，所以我希望在某些场合，我就让跟新的一代同学哈交换意见说，你们觉得电子书会不会取代实体书？好吧，回到这边啊，刚才同学已经努力跟我讲说，因为它可以放在手机嘛，你可以带着走，好吧？那电子书除了这个优点之外，还有其他优点吗？如果没有，我就觉得太好了，表示我的书不会被消灭嘛。因为电子书这个优点就是放在手机里面，啊，有其他优点吗？对不对？就电子书都没有优点嘛，不用钱，电子书不要钱吗？刚才我们讲说电子书不要钱，电子书比较便宜啊，可是你还是要有电子书的读那电子书的东西啊。有用过电子书吗？其实用电脑看书还算有些人电子书这样的意思，都没有人觉得电子书有其他优点吗？啊，会怎样？这个就好，这个关键就很环保，电子书环保。可是我常常找另外一个，你看啊，你说电子书的环保，可是它总是一个电器产品嘛，它还是要开个台积电啊，什么联电去做啊，还是做很多工业废水。好，但是大家一般讲的是，这个电子书不要砍树。我前阵子啊去台北那个火车站后面有一个叫现代美术馆，他做了个展览啊，他把一本书放在那边，他是艺术家啦，然后每个书上面呢都挖空成一个树的形状，我看了就很难过，为什么？它代表什么？每一本书都是树来的，所以如果买一本书的话，我等于毁了一棵树，我就觉得自己做很坏的事情，好吧？所以这个是第一题啊，就认为电子书比较环保。不管我刚才讲说，你电子书还是要有几本啊。读本本身还是需要那个一些工业的这个损耗啊，还有没有其他优点吗？可以想一些比较奇怪啊。以前哈，这嘉同学也提出版本嘛，你要不要跟嘉同学一样？他说哈，电子书有好处哦，比方说今天哈，我们现在坐车子哈，或坐火车，或是你去台北坐捷运，我要看一本这个言情小说。如果说我看一般的书的话，都画那种非常非常香艳的外表。我就不好意思看，对不对？可是我看电子书的话，别人不知道我在看什么，这样好吗？完全没有感觉，好吧？一点感觉没有。就是说，电子书可以让你不要让别人知道说你在看什么东西嘛。电子书有同学告诉我什么好处？电子书可以怎么样？它可以发亮啊，对不对？一般书可以发亮吗？不行嘛，因为你可以在
晚上可以看，它会发亮啊。电子书里面呢，如果我常常看一个小说，那个主角写半天，我忘记他做什么事，对不对？我电子书怎么样？可以搜寻啊，可以搜寻之前的那个讯息啊。然后呢，我可以今天如果像我的老花眼怎么办？电子书我的字体可以怎么样？放大缩小，以前变成古代讲，没有谁要提意见吗？就是你可以把电子书的字体放大缩小，好，然后你也可以无限延伸啊。这个书可以，因为电子书是放的是一个这个数位资料，你可以放无限延伸嘛，对不对？啊，所以很多这个看起来就是说，所有你来自于网络的优点都会有，你也可以连接到相关的书籍啊。比方我看这本书，我可以 search 啊，我找到相关的书籍啊。啊，这样上下我就非常多的这个讯息可以上来啊。还有其他优点吗？电子书觉得？然后环保，电脑上面所有知识，你可以所有的这些工具拿来用，对不对？你可以字体放大缩小，你可以发亮，你可以做一些注解，对不对？你可以做搜寻，你做很多连接，好不好？还有其他优点吗？电子书，你们小孩比较狂野，或者比较奇怪。好，我们大概有这些想法哈。那妨碍，觉得这边同学要帮一下嘛？就是电子书有什么缺点？毫无缺点，好吧？电子书没缺点的话，代表实体书就要挂的。包括或是妨碍讲，你觉得实体书有什么优点？实体书。书香好，这个很好。我是讲书香，对不对？跟同学跟我举完全相反，我说书有书的臭味，就小孩子不喜欢书的味道。是搞不好老师喜欢书的味道，好不好？这个是很特别哦，书有书香啊，还有吗？还有其他的吗？实体书有什么优点？啊，实体书不会没电啊，所以就是有电之后，当然还蛮好用啊。那就回过来讲吧，就你这个电子书有电书应该有的优点跟缺点嘛，它相当于电脑，电脑需要电，需要一个读它的东西嘛，啊 ，OK， 就是。电子书至少书就在那边嘛，哈，它是一个比较永恒的东西嘛，哈，但它也可能会毁坏，对不对？啊，它其他优点嘛，实体书什么优点？实体，看得到、摸得到，还可以贱价把它卖出去。贱价卖出去，那另外那个电子书不能卖。现在时代不一样了，现在电子书啊，他觉得它不太像真，对不对？现在电子书可以让你翻页，还蛮像的哦。然后它让你摸起来不一样，虽然摸起来不太像真的纸质嘛，它让你有点感觉哦。它要制造像真的一样，这装得很假，但是至少试着像真的一样。好，有没有像那些优点缺点？好，我们看下一步事情，大家可以大概想象，有一些电子书的优点，有一些实体书的优点。可是我想到一个实践面，我说我们做这个讲那个高互动性科技，我想到说科技的实践。现在电子书碰到一个问题是这样的，电子书刚才同学讲说电子书比较便宜啊，因为它买书比较便宜。可是我要问呢？它为什么要便宜？它为什么要便宜？因为它可以有这个大量制造啊，它可以取得，然后可以传授啊。可是这是现在有的，对不对？现在问题这样子，很多书已经在了，对不对？这些书已经在我们这个世界上了。那这些书怎么变电子书？啊，目前为止，你相较于电子书来讲的话，传统的书的量还是远大于电子书啊。那电子书是新一代的作家，他愿意授权用电子书来，对不对？那旧的那些怎么办呢？从古代从孔子时代到现在的书怎么办？如果电子书要跟这个实体书比和帝国要比说，那他的书怎么办？好，那你怎么样把那个传统的书变成电子书？数位化啊，要数位化。数位化有同样问题啊，我就要版权啊，我怎么卖？好不好 ？OK， 所以电子书当初Google 要做一个伟大的计划 ，Google 是本来很大的理想。他要把全世界所有的书都扫成电子版，很棒吗？大家都可以扫电子，全世界所有都扫电子，这样是很棒。如果这事情做的话，那很棒，对不对？那世上会碰到什么事？他一定有的版权不容易拿到，对不对？有的呢，比方说今天在这个古希腊的某个图书馆，有一个公元3000年之前的一个纸本，非常珍贵，那怎么扫？很可怕，对不对？有的这个纸很大，有的纸很小，有的有点破损，都很难扫。这先不管啊，他一定发现说他没办法扫所有，他没有扫所有的时候，他会做什么事？他能选择性的扫。好，你觉得 Google 会选哪些书来扫？他会选择什么样的书来扫？你觉得？好卖的书吗？可以卖的，
所以到最后只要一样啊，我们看电子世界里面，就好像网络世界，反正网络号称什么，大家都可以上去，大家都是乡民，对不对？是公平都可以发言，到最后发言谁可以发言？最后谁在发言？大公司或有名的这些达人，对不对？啊，那些有名的名人嘛，啊，网络的名人才能发言。如果看那个乡民证明的话，那最一样，为什么？因为他占的那个，你说你每次社群的话，你是第58726个，有人涉及到你吗？你跟不存在一样的，存在的一样是大公司的嘛，就是你号称这个电子世界的公平性一样没有存在，商业化进来 ，Google 要扫所有的书，它一样办不到，因为它最后它只能扫好卖，不然它不能出卖，好不好？那有些东西你也扫进来啊，所以光把书的这个收齐列制就很困难，而且这里面一定有商业行为进来，你不可能扫所有的书 ，OK， 这样可以吗？好，所以各位想一下，就是我们现在高互动性的科技进来我们的社会之后，很多事情不是那么表面，我们不能就想它就被这样完成，我们要想的是比较各种层面，比方说有没有可能达到，比方技术上来讲，你就不可能把所有书都扫到，一旦不可能把所有书都扫进来的时候，你就会碰到这个商业行为进来在里面做很多工作进来，这是产生影响。OK， 好，然后呢一样，我们本来希望期待的公平正义又不会发生。好，我在这边看哈，其实后来哈，我努力整理了一下，就是为什么这个书值得？好，我们回来想一下，书是做什么用的？书是要承载知识嘛？好，承载知识之后呢，让我们可以读它嘛。可是我们怎么读它？我们承载知识，让我们读它之后呢，我们要做什么事？我们希望一本书跟我们什么样的关系？我们可以好好的把知识拿进来，对不对？我们好好把书拿进来的方式是什么？我一定要很有 feel 嘛，我就是要很有 feel 嘛。我跟我讲个经验，我真的认为实体书在这里用。我有机会被交大送去那个英国剑桥大学跟牛津大学去2个礼拜，我就去了剑桥大学的图书馆，啊，图书馆很老，非常大，反正欧洲上这样就很大的图书馆，非常旧。然后我就上他的图书馆的那个楼上一座，然后拿出这本书摆在那边。然后我知道，当然我以我有限的知识，我知道300年前那个位置。做了一个很有名的历史学家，他坐在我对面的位置，啊，当然他跟我没有关系，对不对？他不是有点对，啊，我坐在这个位置读他当年写的那本书，你觉得没有 feel 吗？还是没感觉？就是今天啊，可是如果那时候我坐在那个位置，我拿出一本电子书，读他的书，我觉得我对他的书是不太恭敬。所以你看，我今天如果说我拿一本书，啊，在一个很好的场所，那感觉就有钱，好吧 ？OK。我有个朋友说，他当初去二手书局买到一本书，上面竟然有李安写的注解。哇，你电子书上有什么注解啊？因为他注解有 feel 吗？可是我拿到的是李安的书，李安看过这本书，但那本书一样跟你说，我跟你讲，一样的知识啊，同样的知识，对不对？印在纸上，李安写过注解，你读到这本书感觉怎么样？其实对方注解很大，你至少那天很兴奋嘛，好不好？这个是实体书才有的。我另外一个，我说了，网络的书、电子书有个好处说，它可以无限延长，对不对？它字体可以变大变小啊，它可以扩大缩小。其实对一个作者来讲啊，他不爱这样的。比方一个作者，我今天写一本书给你，我知道写200页，因为我这种200页最好能表达一段的感情。我不要你读多，我不要你读少，我要你读200页。我要印在这种纸上，我要这种字体，我要这样排列。我不要你用你的方式读它，我要你用我的方式读那本书，这是我要的，好不好？我可以做很多事情啊。我刚买一本书啊，我觉得这个书这样，这个书啊，那时候我去买这个书，我就说啊，这叫京都的记忆。看到没有？这本书里面啊有个洞，这个洞是我的哀伤，好吧？这本书买了之后呢，它里面放了一个小瓶子，瓶子放了一些水。那水从京都来，所以这本书在台湾买啊，得到了京都的水，好不好？然后就说他把京都的记忆放在水里面，放在瓶子里面给你。啊，你买电子书有这样吗？可以附送一瓶，在书上的位置挖一个洞，挖出来一瓶水，可以喝。那天有一次借我同学看了，他就把我水喝了。我说你喝掉我京都的记忆，好吧？那就是一个水，搞不好会不会中毒？不能喝。但我努力了，我去台北车站后面。努力去买很多小瓶子，都找不到京都水那个瓶子，好吧？好，
实体书可以做什么事？它可以让你做很多的手脚，让你可以做很多的记忆。这个是电子书没办法给你啊。因为我们要讲啊，回到这讲，我们那个实体书，我们还是希望跟它建立一些关系。我们跟电子书建立感情不太容易，不太容易。我们跟实体书容易建立感情。而且我们要讲到，我们这个网络的世界让我们越来越同质化，我们分享同样知识，然后它可以让你做任意的选择。这其实会一点点对我们自己表现我们自己的部分变少。一本书是我的书，要照我的意思。你不喜欢我的专辑没有关系，可是我要你这样听。我不是说我给你个专辑，你要改成你的要的样子，那是你的专辑，那不是我的专辑，好不好？所以现在作家在电子时代里面，他怎么看到自己内部越来越困难，好不好？但是也不能拒绝哈。我这样讲哈，我相信有一天电子书会大大的取代实体书，可是我相信实体书不会被消灭啊。另外一本书，如果各位有机会可以看，我很喜欢这本书。我跟你讲说，我去找，我怕书不见了嘛，我努力去找书，去找这本书。这个书叫《书本的危机》，这书其实小小的，他是一个很有名的这个作家，然后一个教授写，他是怕书不见，自己书不见，然后他是一个电子书的权威，他去分析电子书的一些优点跟它的困境啊，然后他整理出来之后，他就写这本书，小小的书，很容易看，短短的，非常有趣。你看这个书，它是线装的书，啊，然后它的纸就是这种纸，啊，光看这个书就觉得很棒。如果说有一天你电子书的外表或它外形能做得那么有趣的话，可能就有救。不然的话，书还要过一阵子，因为它可以做各种手脚。他刚才老师讲，它有书香，这个书香，当然有人不喜欢。他以后可能哪一天我写了几个字，对不对？不要多写几个字好吧？某某有名的电影导演或作家写几个字，那本书就有意思了。你看看，今天啊，我们台湾很多歌手，现在歌手啊的 CD 有赚钱吗？比方说今天哈，五月天的演唱会很红名，对不对？五月天的 CD 有赚钱吗？花样有赚钱，那靠什么赚钱？刚才讲演唱会。那既然他有 CD， 我从电脑可以当录，为什么我要听演唱会？我要看真的人嘛，我在旁边底下再呼一下，好不好？我就要喊一下，我们还希望真的。我们今天哈，我大概去年做一件很笨的事，也不是很笨的事。有个作家哈，叫那个万城目学听过吗？万城目写的《封神公主》、鸭川荷尔蒙，没有，鹿男、千秋王子听过吗？打棒球那个。大一、大二同学都那么用功吗？有看职棒吗？统一狮捕手，你有知道统一狮捕手谁吗？现在中华队的代表队的成员。统一狮捕手你知道是谁吗？可是没有人愿意跟我讲，还是说后面知道？难道你都是象迷吗？这么可怕吗？全都象迷吗？也不是，新东没有，完了，全班都没有人看棒球。好，完这个作家哈，就是他是万城目学，他写的，你以后有机会看他的书，《封神公主》拍成电影，前阵演，提真一、林爱瑶，没有人知道这些人是谁啊？只有我在看日剧嘛。好 ，anyway， 非常棒的电影啊，叫做那个《封神公主》，他演到多夸张呢？他是个现代人，当然是。日本啊，江户时代啊，以前有德川家康，有丰臣秀吉，啊，德川家康啊，刚开始是丰臣秀吉的，是他的这个部属，然后最后他们消灭了丰臣秀吉这个家族。丰臣秀吉家族的据点在大阪，啊，德川家康是东京，相当于台湾呢，东京就相当于台湾的台北，大阪像台湾的高雄，好吧？那个丰臣秀吉被消灭之后呢，大阪那边人都一直觉得很不平衡。所以他谣传呢，丰臣家的公主没有死，她留在大阪，然后他们世世代代要保护这个公主。可是公主不知道她是公主，可所有人都知道，好不好？真好玩。全大阪的人都知道这个公主，全大阪应该讲都知道，可是那公主不知道，好吧？她演说来自于东京的一个茶税人员来查这个地方，大概这样一个背景啊。其实他暗示什么？他在故事厉害的地方说啊，他把东京跟大阪的世仇。从古代德川家康跟丰臣秀吉时代写到现代，这样写一个片子，然后写出来。那这个作家呢，其实30多岁，就像个标准宅男，好吧？看就很害羞，不要书实在太棒。然后呢，我就跟着所有的追星族一样去台北排队，
给他牵，啊，就在场那个小小成品的那个信义的地方，挤了400多人挤成一片啊，从下午1点半牵到4点半，然后我是在场第2楼，给他签名，现在还有人比我给他签，然后中间啊，可是代替老不够啊，因为他是访问的最老跟最年轻，他最年轻的那个这个书迷啊，才小6，好吧，最老的60多岁，这条签。你看啊，我有这本书对不对？我有电子书，可是呢，我坚持我要看到谁能够写出这样的书，好吧 ？OK， 我们还是很在意哦。所以说它怎样？刚才讲高科技里面，我们回到这个地方去，还是回到人这个地方来，还是人在看书嘛，还是人在写书嘛？所以最终我们要的还是人那个部分。所以当我们在设计高科技物件产品的时候呢，我们还是回到人的部分啊。开场来讲开场，来看到机器人都会看到，好吧？我想今天不太按照我的顺序，我就把机器人都看一下啊。刚才讲一些就是机器人的一些这个人科技物的本身呢没有中医性嘛。我只举这个例子啊。我们看很多科技争议啊，我问各位一个例子啊，现在大家都坐过高铁啊，当初高铁通车前啊，我不知道各位有没有印象，吵得很凶，有很多学者说不能通车，对不对？通车之后一定会出事，而且这么快速，时速300公里，出事之后很严重，不能让通车。可是有一派人说一定要通车啊，因为不通车的话，我们都做好好的，通车的话对台湾的经济影响很大，要通车，吵半天，啊，最后高铁通车，对不对？那问各位，高铁可不可以通车？怎么决定的？怎么决定高铁可不可以通车？各位觉得应该怎么决定高铁可不可以通车？应该怎么决定？各位，如果高铁可不可以通车，应该怎么决定？觉得一个，比方说一条路可不可以通？怎么决定？比方台北的东门站可不可以通车？怎么决定？通车的因素前提是什么？必须说这个路怎么样？安全，好，很棒，好。我就必须说这个高铁是安全的，对不对？就可以通车了。不安全不能通车。我问各位啊，全世界主要的高铁系统，不要让只有开2次啊，就比方说法国的、德国的、日本的高铁系统有没有出过事？有任何一个？还是有。对，全世界主要的高铁系统都出过事，包括那么龟毛日本，日本现在常常出事了，这种吊牌之后就常常出事。好，从来一个很奇怪的首相之后，不知道干什么。连日本新干线那么龟毛日本一样出过事，所以应该讲怎么样？没有高铁没有出过事啊，那你怎么保证它安全？就你保证怎么保证？就是你要说高铁就不能出事，对不对？可是不能出事的话，没有一个系统没有出过事啊，那你怎么决定高铁是安全的？怎么决定？每个坐高铁出过事啊，所以高铁一定会出事，对不对？只是什么时候出什么事而已，在什么时候出什么事而已。一定会出事，那为什么可以通车？他怎么决定通车的？说最后怎么样？看一下通车，我们通车那样怎么样？组成一个委员会，好不好？这委员会里面有一些官方代表，有一些学者可能在场，陈老师之类的，毕老师之类的，就抓进官代表。这一群人开会，开始吵架。高铁又不能通车，看那个做的嘛，土建是什么欧洲做的，然后车体是日本的，一塌糊涂，就棍装，全世界是我们刚刚这样做，一定不行。台湾那个车那个地方经过会下地层下陷，那地方会那个地震都不能做，一天骂了半天，最后怎么办？投票决定，可能是8比7通过就通车，所以高铁8全体决定的，投票决定，好不好？所以科学有那么客观中立吗？就是投票决定的。我举另外一个例子啊，冥王星是不是行星？不是。现在不是，这同学有跟上啊，好不好？不愧是大一大学同学啊。冥王星在3年前是不是行星？是，那为什么3年后不是行星？行星难道可以变来变去吗？今天是行星，为什么过2年不是行星啊？为什么会变来变去？因为它是冰跟灰尘，就不能当行星，那其他的可以，只要冰跟行星组成不行，就不行。它照地球轨道，它好像45年的话偏向于角度。就有些规定情况，好不好？简单讲这样啊，定义变了啊，因为古代我们的这个观测的仪器不好，你看不到一些东西嘛。你现在仪器很棒嘛，你看完之后发现，如果说冥王星行星的话，太多行星了，这很麻烦嘛，所以我们就改定义嘛。啊，它改定义的时候，因为我们改定义之后呢，但是造成很大的事情呢。
当然有很多很难过。我从小到大他都是行星啊，今天不是，我觉得心很痛啊。或者说，为了冥王星之行写多少诗啊，好几本书，这些书都是废物了吗？怎么办？吵半天。那为什么你的定义就是对的呢？万一哪一天我们又进行新的观察，那是不是连火星都不是行星了呢？这样吵半天，所以最后怎么样？一样，找一群所谓的这个星球的专家开个会投票，我们大家投票，冥王星是不是行星？我们今天对我们学工程是打击很大，我们工程怎样做事情？你给我定义嘛，符合这个定义就是嘛，不符合就不是嘛，哪要投票嘛？那今天等 M 要投票嘛？你要不然推翻的定理，要不然证明的定理对。你说定理可以被决定，大家决定，今天决定这个答案对不对？比方老师出个题目，大家不爽，我们大家投票，老师的答案出来对，你们可以这样干吗？照说不能这样干。可是看生活上是很容易这样干。科技里面没有那么绝对，如果大家去看看核电，可是你看看美国牛，以前说是美国人不能进来，又进来了，到什么回事？可进不进？那比方那个日本核的标准，为什么发生核灾之后，核标准降低了呢？那很现实的，因为所有人都要搬离那个福岛的话，日本没办法承受，不能承受怎么办？改规定嘛，以前说10是不安全的，现在规定20不安全，奇怪，1个月前10是不安全，1个月后10是安全，谁决定的？其实也不是科学决定的，经济决定，就你可能是很多其他因素决定啊。我是想跟各位讲一个讯息啊，其实只是胡乱讲一通，就是科技没有想的那么中立，我们要各种不同面向去看科技这个事情啊。冥王星的高铁通车，我们可以想象很多啊。我看知识啊，比方说一个就很有例子了。以前我们说百科全书，我们是找一群专家，花了几十年写下来。现在的百科全书怎么写？大家上网自己爱写怎么写，好吧？你不爽就把它改，你会发现怎么样？你发现 Wiki 的知识量超过大英百科全书，而且正确度呢还不见得是低于它的，平均下来不会比它低，它错误比它多没有错，可是它的条件，它的那个量比较大，所以算下来没有比它低啊。所以很奇怪啊，大家众志成城之后呢，法律力量还蛮大，好吧？所以很多东西我们就说我们要不同面向可以看到啊。刚才讲，你会慢慢想一下。我就最后举个例子，我读到机械，我讲手机啊。其实我非常痛恨手机的，因为我小时候没有手机。好，那我现在觉得手机很不公平的啊。看以前没有手机时代嘛。如果今天我去邮局办事，那我讲好好。那通常我排队排到我之后呢，有个电话进来呢，他已经插队对不对？他已经先接电话对不对？我们一直想这样不公平啊。为什么呢？明明我先到了，为什么电话他先接？现在更惨，手机来了，电话响，他会先接什么？先接手机，因为手机上带了什么？最亲密的，他最迫切的事，不见得是我最迫切，他最迫切的事。结果这手机乱插队，就不公平，所以我一直不太愿意带手机。但后来发现长官找不到我会被骂，所以我还是带手机。OK， 不管怎样子，而且我觉得手机的影响不是只有这个，你看看手机影响多大。看台北做捷运嘛，前面2个这个初中、高中小孩的出来玩，2个都打手机，从头到尾他2个都打手机，然后下车之后说拜拜，我们再联络。就是因为手机之后呢，2个出来玩之后呢，常常你发现他根本没有在玩嘛，他在跟别人讲话嘛。我常常觉得有手机很糟糕。以前我跟别人约好之后，别人都不能爽约嘛，因为找不到我。现在常常每天都能爽约，我常常每次要出去吃饭，我到最后跟不同的人到不同餐厅吃饭，对吧？因为他们就绝对跟我打电话讲一下就好。而且我发现，当然，昨晚就发现，同学跟我哭诉说，老师，我男朋友跟我分手，竟然用简讯跟我讲，手机可以这样吗？那古代分手不能用简讯的，好吧？大家这样干。分手是很大的事情，好吧？你怎么可以用简讯讲，就说好吧，还是好朋友吧 ，no hard feeling， 然后就结束了吗？可以这样吗？都没有感情。古代我没有手机的时代，我觉得那时代其实也有很多好处。以前你现在我不知道现在怎么住啊？以前我们住在宿舍宿舍都男女分开嘛，女生都有门禁，对不对？那我们都要去在楼下等，没有电话，留电话，那电话通到那个舍监。如果约一个女生的话，你要打电话给舍监嘛？疯了，所以根本不能打电话。你可能就很努力写信，然后对方终于答应你啊。因为答应之后怎么样？你开始想说怎么办？什么样会跟他见面？然后很多事情，你想的非常多，好不好？然后呢，再想那一天，那到了指定的时间，你要到时间等他。10分钟过去了，没有出现。
当然一定要等嘛，10分钟。半小时过了没有出现，1小时没出现，2小时没出现，要不要等？2小时，3小时要不要等？4小时。我有同学等了6小时，啊，对方竟然出现，是非常奇怪。你看，以前没有手机的时代，都现在手机怎么样？往前动，简讯也好吧？我怕跟你讲话，我打进去。你看古代这样，你好不容易约到一个你心仪的对象，你花多大力气？你有多大的期待？你到那地方去了，开始所有的唤起，开始等他，然后想会来吗？不会来吗？为什么要来？不来，好吧？等到你可能变化死，你那边等他，好吧 ？OK， 现在呢，有手机之后，完全没有这种美感，好不好？一个手机告诉你会来不会来就结束了，各位完全不能体会那种心情。我想跟你讲啊，高科技产品改变的不是只有我们一些生活上的这种技术啊，它改变很深层，它改变了我们今天跟朋友交往的方式，有没有改变？我们今天跟一个对方、跟新对象以前的方式，很多的印记在纸上写一些东西。如果讲古代啊，一个很离谱的事情啊，在唐朝的时候，唐朝的时候呢，那时候的文人啊，跟他交往一个对象，他写信要自己做信纸，比方说他用哪种纸啊，上面要做哪些花纹，那个字，那个信上只要你如果看到很有名，唐朝有，我现在名字也忘记，有一对很有名的故事，就是一个很有名的爱上一个别人的太太，好吧，但是属于那个名妓，双方写了4封信，啊，每个信不超过20个字，然后就缠绵悱恻为对方讯息，其实罗密欧朱丽叶也差不多嘛，那个时代，好不好？为什么？其实你看想想看，哎，真的只有4封信20个字，每封信20个字，这么大感情吗？你看看，第一个他信是自己做的，啊，某种签，啊，然后上面有一些特殊的花纹，要选的颜色。比方说，我在交往，那我刚开始什么，我要选哪一种材质的信，上面写什么样的文字，什么样的一个花纹。第2封信我要写什么？会光4封信，你2人交往已经超过一般人的 n 倍的浓度，啊，这是那个感觉。你看，如果今天你写信给一个心仪对象，你拿来说这是唐朝那个签写的字，你看感觉会不一样？是不是对方？如果对方有 feel 的话，哇，他知道唐朝这封签是用在什么地方，写的代表什么样的情谊，到你手上，在什么日子？啊，以前我在美国念书的同学，他很喜欢一个女孩子，念中文系，他们2个写了几封信之后订婚了。我说这发生什么事啊？你看我见2、3次面，说而且发生什么事？他说他们信写来写去哦，我看不是究竟。他问对方你什么时候生日？对方回了封信，这2封信呢，我看不到他问他对方生日，我也看不到对方回答他生哪一天，可以两个人都聊，好不好？比方他写个信大概什么，对方就说大概什么月圆什么梧桐什么东西，他说他生日哪一天，然后他知道我问他生日，然后他送了一个礼物，是哪一种？然后后来他就订了，好不好？就是他利用很多的方式去传达某些东西。这个在高科技时代的话，比较那个东西会比较优美啊，灵魂部分啊。我还是要回到机器人因为走向，所以大概这样的这个开场有感觉了吗？回到机器人这边哈，好，机器人哈有2个面向，一个是比较工程的啊，就是来自于工业界啊，一个来自于小说、科幻电影那一块啊。那一般来讲，我们看到机器人第一会讲说是1920年啊，这个捷克剧作家查别克的舞台剧叫《Watson's Universal Robots》啊，代表机器用的。好，所以刚开始机器人的诞生的确是像是一个这个人的形象的用人的形式啊。那在1961年啊，这个 Engelberg 啊，1961年啊，他是全世界第一个把机器人用到工业界，1961年。所以1960年才有全世界第一个工业机器人在工厂上使用，到现在为止才不过去年才50周年。所以机器人以工业界来讲并不是很久，它在50周年。啊，所以对于这个科幻小说那是不是很久啊？那这个工业机器人我看一下，你就讲一下它的定义嘛。定义没有写。好，我问一下啊，还是要确定，至少还是要讲到这个。有没有谁可以给我一个机器人定义？什么叫机器人？机器人定义的，机器人，就是机器人定义的。什么叫机器人？刚才那个老师讲那个吸尘机器人，
好，是机器人。为什么机器人叫机器人？或者我们家问了，机器人要什么特质？有什么特质可以叫机器人？机器人必须有什么特质？各位觉得？机器人必须怎么样？至少会怎么样？机器人要怎么样？会动，哎，这个是对的。机器人会动，不会动可以叫机器人吗？机器人会动，冰箱会叫机器人吗？冰箱不会动，电视不能叫机器人，电脑不能叫机器人，对不对？第一个很好，机器人的第一个特质叫 mobility， 就是会动，会动特质。还有没有其他特质？会动就反过来讲，会动就叫机器人吗？也不行嘛，对不对？所以还有什么特质？迷人，一定要像人形吗？那机器狗怎么办？没有迷人的一些特质。要像迷人特质，这个是古典派，希望有迷人特质。迷人特质有点味道，就说啊，大概我们的意思都要点智慧。机器人另外一个字叫做 autonomy， 叫自主性。这跟的聪明有点像。什么叫自主性？比方机器人到这个环境里面，它有感应性嘛？它感应到环境的变化，然后送回来它的中心的一个决定机制，做出一个聪明的判断，然后决定下步骤，这叫自主性。代表某种程度的智慧，所以这两个字嘛，机器人必须要会移动，必须有某种程度的自主性，代表一定的智慧，好不好？像下一步会这样讲，我们刚才讲第一就有危险，什么叫会动？当然随便动就可以了，这动呢必须要动得够灵活，灵活代表自由度要够多，比方我手很多自由度。猫跟狗为什么可以叫机器人？狗跟猫怎么就变人呢？我们取了什么？它灵活度够灵活的话，啊，如果东西会噔跳来跳去，我们就让机器人，我觉得不太舍不得，因为它不够灵活。好，自主性，机器人要多聪明？要多聪明才可以？觉得要多聪明？现在机器人够聪明吗？觉得？我们看芯片多聪明吗？聪明还不聪明？它机器人这样的，在房间里面嘛，它要把整个房间走干净，对不对？它以中心点为标准，它会绕圈子来扫。可是放在障碍物之后呢，它会变方向，变方向之后呢，它又开始绕东西开扫，好不好？那总有一天，只要时间够久，它把房间扫完，对不对？这样够不够聪明？看人哦，有人认为说，不会啊，它会避障啊，而且它还是要扫到原点扫，对不对？好吧？所以看每个人自己决定，你只要够灵活、够聪明，就是够自主性，我们就说你机器人，不一定要什么形态。那至于那个新的机器人，你要叫机器人可以有，那种不是机器人，看你自己啊。我们可以简单讲啊，一个会动的电脑，我们说它是机器人，会动的电脑。因为以前我同学要跟我捣蛋，他说：“那我把电脑放在一个震动平台，能再算机器人？不算，好吧？这个动呢，必须跟它的电脑连在一起啊。比方说我的脑子连到我身体，我会驱使我的身体动，好不好？就是我的脑子跟我的身体联动，而不能说电脑乱动，这样不算，好不好 ？OK？ 你这样想就是，你这样看的话呢，机器人是不是人？机器人是不是人？没有陷阱啊，机器人倒是。”不是的啊，机器人应该不是的，对不对？机器人它机器人机器哦，但机器人要迷人，可机器人不是人。我要问一个基本问题，好不好 ？OK， 这边应该是至少知道一些哲学的东西就好。其实我也知道很少。机器啊，不要讲机器人，机器跟人的基本差别是什么？机器跟人基本差别会思考，电脑会思考，电脑不会思考，因为对思考，那好来，思考定义是什么？所以你的意念不会思考，你说电脑不会像人一样思考，对不对？你对思考定义就来了。我们说电脑，我们还说电脑会智慧 ，intelligent machine。啊，所以我应该讲你的话不是不对，就是说你对思考定义比较严格，因为那种才叫思考。就刚才讲说那个机器人这样会扫地，有障碍物送餐吃，会人认为不是有这个思考。好，说电脑会某种程度的思考，那么还不是啊？所以那样的区分会有一点这个模糊地带。啊，没有办法一刀毙命。有没有一刀毙命的定义说机器跟人差别？感情，好，有点味道了。机器没有感情，好不好？机器没有感情，我们来秀一个机器没有感情的事情。好，机器没有感情，对不对？看同学说机器没有感情。好，我们看一下。这个是MIT 的教授叫这个 Cynthia 很有名的女教授。他做社交机器人啊，他做这只机器人，这叫 Leo， 做个 Leo 机器人啊。然后他要做个实验啊，他在实验室里，他常常就做很多小机器人，然后会跟人互动啊，然后研究一下人跟动画机器会怎么样。好，
听起来其实蛮有趣的。他是巴西籍，然后他在 MIT 那美国教授。那 Leo 啊，这个 Leo 啊，然后他就 Leo 就会有一些反应嘛。他介绍 Leo 给这个 Cookie Monster， 有人知道谁是 Cookie Monster 吗？有看那个芝麻街吗？有人看芝麻街，但是不看芝麻。好 ，OK， 好，芝麻街里面有一只 Cookie Monster。Cookie Monster 他看讲 Cookie Monster 非常坏，他是坏蛋，他是 very bad。Cookie Monster 会做什么事呢？他会偷吃你的饼干，他是个坏的 monster。是吗？很可怕啊，他是很可怕的坏蛋，非常可怕，好吧？你有没有感情？你觉得你有没有感情？公式，他的反应是假。这同学太酷了，好吧？有人说好真哦，这李友好可怜哦，他被 monster 吓到。同意，好不好？其实李友，你把那个皮拿掉之后，李友根本不知道自己干嘛，他根本不知道什么事。可是我觉得他好像很有感情，会吓到，就是互动里面啊。我今天可能互动来跟各位做一个介绍。简单讲啊，李友好像有感情，对不对？事实上他自己不知道自己做什么。我这样讲啊，以我这种理工科的标准，我会这样看：机器跟人最大差别是什么？人有意识，机器人。人有自觉。今天不管大家愿不愿意，你自己坐在这里，好不好？很抱歉，自己坐在这里。那机器人如果坐在这边呢？是他被写程式来的。机器人不知道为什么坐在这里，他就坐在这里。李友做的动作，他看不到怎么回事，可是我们解读成他那个意思，好不好？我们会对一个物品的背后的那个事情会有解读。简单讲，机器人就是机器，它不是人。机器人没有自觉，没有意识。所以我们看到电影里面演那些东西啊，都是我们一些想象啊。比方你看到电影里面，你觉得哪个机器人算是有意识的？哪个是？电影里面机器人有意识那些都其实严格讲都不是机器人。比方变形金刚是机器人吗？不，变形金刚是坏例子。变形金刚是什么？变形金刚你没看吗？有人看过变形金刚吗？演了3集了没？还有一个很妖艳美丽的 Morgan Fox， 从头到尾在尖叫女生。好，好，我看那个，我们看到这个外表的那个感觉啊，这个另外一个。好，然后就按照那个Leo这个线跟我讲，我讲时间被我乱用讲太久了。好，我们看看这个。这是我们台湾的工业院啊，他们做了一只机器人，他们做的机器人会投篮，很努力做哦。它是篮不管远跟近，它都会投篮哦。就是根据不同区域，它会投篮这种一个机器人。工业院动用他们的一些工程师哦，你看刚开始要做校正，对不对？拿个校正板让他看看哪边投，然后他这是不同距离的啊，然后他开始会练习哦，投篮，然后看多近多远多近，就做给机器人投篮的事情。OK， 然后那个机器他们做完之后呢，觉得做得很不错，这整个这系统都不错，因为毕竟它可以根据不同距离投篮，这样的机器人很多蛮不错啊。那我们看看，它可以测试这个不同距离生态，所以它刚才有练习，刚开始他投不好，他就背后有一个智慧影程式会学习怎么投篮啊，然后他就开始练习了，就开始投。那刚开始是投得太准啊，那慢慢练习之后呢，会越投越好。比方说这机器人。好，他们就很得意啊，就拿去上网放在 YouTube 里面。在 YouTube 里面发现呢，点阅率很低，没人要点阅。做这么好啊，会投篮投很准，后来做什么事？他把机器人穿上一个海豹皮，变这样，然后说他是全世界最会投篮的海豹，点阅率就很高，现在点阅率破10万，就会穿一个海豹皮，他全部都做什么事？然后非常准了，你看这个像海豹吗？海豹的嘴巴会这样凸出来，夹东西，就大家都相信了，然后就点阅率破10万。OK， 然后他3年前去了这个台北的自动化工业大展，每年台北的8月份都有个自动化工业大展，每年都有很多新材，他去做的。然后现场他就要投给他看这很猛现场大家都看他当场投给你看，会不会进不会骗你然后移动不同距离就要试一下这个机器人然后现在你可以上网查，就查投篮的海报，就这只机器人那看点阅率现在多少？现在应该破多高？它非常非常高，它是其实非常神准。大家觉得，那其实看，如果把这个皮脱掉的话，它其实什么？就机器人。可加个皮呢，大家觉得感觉就不错，这是很奇怪。这想法是不是很过去的？所以这个皮重不重要？就是外表重不重要？外表
的重要性有一点点，不知道多帅多美，但是你就是要不然还要一个感觉。你看现场，一大堆小这真实动画嘛，他就投篮，几乎是180来着，非常厉害。好，所以有没有感觉？刚才讲了，机器人当然不是，刚才是机器啊，机器。可是呢，我们给它一点点的外表之后呢，我们给它蛮多的想象。你看另外一张，这个例子，刚才我跟你讲说嘛，有一只机器人啊，就是刚才那个老师讲，就是家里面有个机器人会帮你那个这个扫地。另外一个机器人，其实它有机器人有用的，我刚才讲的机器人。这些讲完之后，我们现在用3D 我就特别讲，就大家特别明显。看这次，有看过这次吗？左边这次有看过吗？这次呢，今年的中华展，这次咔嚓手，那个是我们副总统啊，副总要报的蛮热烈的，这个机器人做它干嘛？咔嚓熊干嘛？咔嚓熊叫做疗愈系机器人，好不好？像很多歌手，伤心系歌手。疗愈系歌手，疗愈系，他是干嘛？当你很难过的时候呢，他会跟你抱一下，拥抱，好吧？就是说你很需要别人照顾这种，好吧？那为什么要抱机器人 ？OK， 我也跟他试过，就现场去试过，在公园做，不是公园做，他是哪一家？华宝做的啊。我去了，你要做什么事啊？你刚到场地的时候，你先叫他咔咔熊，叫咔咔熊来看你，然后你要跟他讲说我要抱抱，其实还蛮尴尬的，那么多人，我跟他讲我要抱抱。他就会走过来啊，跟你抱住，那抱还蛮温暖的哦，他蛮厚实的抱住，抱住后顺便会量你的心跳，跟你的这个呼吸，顺便做健康检查。那我在现场的时候呢，我还看到有个女生啊，很抱歉，我是对女生有成见，就刚好女生，她排好几支队跟她抱一抱，好不好？所以有人真觉得需要抱一下，好吧？所以这个机器人有点道理嘛，就是我们现在抱那个需要拥抱。那现在讲为什么我要拥抱跟机器人抱呢？因为跟人抱有时候会有后遗症，对不对？有时候要付出代价啊，所以跟机器人抱还不错。可是你会花多少钱买一只拥抱机器人回家呢？回家跟他讲说，咔咔熊，我要抱抱。啊，这样你会愿意花多少钱？我们看一下，旁边那只，我刚才讲，刚才老师讲了，老师名字我刚才跟你再介绍。这只小哈，这只 Carol， 它真的在上班。Carol 哈是一只海獭。它是海獭机器人，它是这个日本啊，日本香港台湾的工研院啊，日本的高等技术研究院的一个研究员，他叫许巴塔啊，Dr. 许巴塔，他做的机器人。这个机器人啊，它不会动，它不会走路，但是你摸它之后呢，它很多 sensor， 它会反应，就是它就会做很多的扭曲啊，你摸起来会觉得很好玩，这样，它会发出该有的奇怪的声音。发出那种海獭的声音，海獭什么声音不晓得，我就发这个声音，然后可以跟他在一起嘛，这样子，啊抱他。然后他是在竹坡的医院服务工作，然后他跟那些比方说有一些近乎失智老或是智障小，他们有个 case 这样，有一个老人啊近乎失智，他1年不跟人讲话，也不跟医护人员讲话，可是他跟 Carol 讲话，他非常惊讶，他开口跟 Carol 讲话，他跟一个机器海豹讲话。然后他有时候把他送去那个老人院嘛，老人院的那些那个北北阿姨他们啊，可以跟他玩1个早上，说 Carol 今天怎么啦？怎么样讲很久，啊，这样的 Carol， 这次多少钱？觉得各位多少钱？你觉得多少钱？这次 Carol， 台湾的工业有2只，你觉得这只要多少？我说你多少钱愿意买？他不会走路啊，他很多事，你摸起来的话，他就会扭一下。他抱起来，然后会发出声音，然后你不理他，他会稍微撒娇。那你摸他，他会很高兴。简单的互动，跟前面那只Leo差不多。各位觉得这一条多少钱？台币20万。20万你愿意买？我不会买。这一只刚开始要卖50万，那100万。卖的不是特别好，但是它可以卖。然后欧洲跟台湾都有买，要来做细版的。欧洲买了一款，想要把它装上手机。台湾有学者跑去访问这个Dr. 许巴塔说：“你做是 Carol 的想法创意，而且卖这么贵，为什么还卖得出去呢？卖这么贵？”他说：“第一个他问他说：‘你为什么做成现在是海獭？’他为什么做海獭？
他说你这样啊，你最近做成像猫跟狗一样的话呢，他很熟悉，会有一个想法，不容易。你故意做一个，人家不知道怎么回事，谁知道海獭怎么样？你们知道海獭怎么动吗？海獭怎么叫？谁晓得？没人晓得，对不对？啊，他就做一个你不知道怎么回事的样子。所以长辈呢刚接近的时候呢，觉得很可亲，可是也不知道怎么回事。然后呢，他做了很多的，他做很多 sensor， 包括判断温度啊、压力啊一些反应的。这些 sensor 呢，他都背后那个马达呢，他都用手工制作。你现在讲，如果不好意思，你现在很多马达，如果抱一只海獭，全身都是马达声音，被昏倒。所以他做的很修饰很好，那个声音非常柔和，而且动得很舒服。那动得跟这个海獭一样吗？谁晓得这海獭怎么动嘛？你也不会。他修得很舒服，他做了 N 代，他才推出大概目前为止大概我看多，大概2005，现在大概7、8年时间了。他已经做了非常多代，他不断的根据使用者的感觉去修正它，让你抱起来很棒。所以因为他所有马达跟那个修正过程都是他自己手工做的，所以别人都模仿不了。所以台湾弄过来的版本不做版本卖半天就不能卖过他。他公司其实没有很赚钱，因为他是手工制作，没有卖那么多。可是他一直维持的，而且他有一个理想就是我要做个机器人，对不对？我要服务人类，疗愈机器人。机器人真的要有用啊？怎么样有用法？一个失智老人喜欢他，有比这个更好的裁判吗？你说你做多棒，得了多少论文，得了多少奖，可是他一个失智老人1年多不讲话，失智老人跟他讲话，这个裁判没有很棒，这裁判真的有用裁判啊！我们做一个高科技的产品跟互动是要到那种地步吧？你要让它真的跟人类，可是真的要让它很像海獭，不见得哦，你不见得像海獭哦。你要让他觉得很舒服就好，所以真跟假的混在一起。我们利用一个高阶产品，可以让真假不分没关系。然后你要真的很有诚意，怎么样？你要以使用者为依归嘛，从使用者的角度看，到底使用要什么。所以我刚刚讲到这只熊怎么卖，这是蛮大的事。你说有没有？我每次看到副总统报成这样的，就是说，搞不好我们台湾的中央政府需要一堆咖熊啊，每个都需要报，一天到晚被他骂，对不对？先给熊报一报，对不对？你如果随便报个人，你又上电视，你会出问题。可是这个他喜欢怎么报才好呢？他量我心跳跟量我的呼吸重要吗？你觉得重要吗？我就做健康检查不就好了吗？我干嘛他要量心跳跟呼吸啊？他应该设计说怎么抱最舒服啊？人喜欢什么样的拥抱？要抱多久？对不对？应该这种反应来抱，来看看我不要马达怎么样？要不要那么尴尬？每次要说我要抱，会不会很难过？他看我的样子很脆弱，就过来抱我就好了，还要我说吗？而且我要说那么肉麻的话，是不是很不习惯啊？所以这可能是我的一个想法啊。好，我想最后讲一个，就跟各位就开始做互动。这个机器人看过吗？这一次看过吗？这个叫石黑号，这是大同大学的啊。我对大同很有兴趣的，因为我是高雄人啊，我就觉得我们高雄要跟台北，好吧，就大阪要跟东京对抗，所以我都是看丰臣秀吉。我是物理的专家啊，不管怎么样，好，10月号，现在就问各位，哪个是真的？都是假的。都是假的。10月号教授很成功，他努力搞了半天，终于大家发现他是假的。这个是10月号教授，这是他的分身。会做分身的那个机器人很多啊。如果各位去看过机器人展，一些什么那个接待机器人都是像人一样做很多机器人。那他的机器人有什么特点？这个10月号教授很好玩，他号称他现在当然年纪不止，他现在40多岁了。他号称以前被选到全世界影响世界100个人里面，40岁以下有100个人里面选到1个。然后他的这个想法会拍成电影，有个叫《猎杀代理人》，听过吗？布鲁斯威利。那电影开始看闪过很多镜头，就这样。他说他直接从那得到灵感，就是他来代理机器，猎杀机器代理人就是他的。那电影就叫代理人的意思，就是他的创意来。他做了3个机器人，他做了一个机器人是一个女主播的机器人，他做一个小孩子，是他小女儿，当那个老师的小孩也是很危险。台北科大一个老师做了一个机器人，叫罗密欧，是照他儿子的样子做的。他儿子是大学生，他儿子觉得好丢脸。因为大家都看到那个机器人嘛，就看到他的样子。他上次为了事情办了一个有演那个机器人舞台剧《罗密欧与朱丽叶》啊，就是那个他儿子的样子跟朱丽叶演。当然那个剧情很惨，因为你可以想2个机器人在那边你可以想象这个很优雅跳芭蕾舞吗？不会，2个都不太会动，好吧？事实上那个演那天我们有去看，
它实际上罗密欧会走2步，朱丽叶完全不会动。原因什么？他们说，朱丽叶为什么动？我说，杨老师，公演前3天朱丽叶跌倒，跌倒之后就坏，所以朱丽叶只会，然后罗密欧会走2步，然后演了半天，这很累，因为2个都动得很慢。Anyway， 走到这边啊，他做了一个他女儿，一个女主播，一个他。那大家以为全家我不是，实际上他太太不愿意上镜，真的。他做这机器人干嘛？你看，他做一个实验。他女儿那时候大概4、5岁，他把他女儿跟这个机器人放在一起，然后这机器人他坐在那边，他机器人不会走路，那样子非常像，就皮很像。然后呢，他在背后讲话，会做动作，然后那个机器人会照他的动作做，然后有表情，但是不可能多像嘛，因为还是机器的，就是那种橡胶皮。可女儿就觉得女儿这4、5岁，所以你会觉得有点奇怪呢，这个像我爸爸，可是又不是我爸爸。可是他会照我爸爸的，他讲话声音跟我爸爸一样，动作跟我爸爸有点像，他个人困惑。这是第一个实验。他第二个实验做什么实验呢？就把他的学生找来，那学生就是研究生嘛，硕士班、博士班坐在一起，比各位大一点。研究生，比方各位，你那么好骗吗？来了一个假的坐在那边，好不好？那学生那边，每个学生都暗暗在笑，老师想干嘛？无聊透了嘛，这会骗到我们吗？这就假的啦，有什么好骗我的？跟他讲了，他样子其实有点像，他动作很像。然后开始那个讲话声音就老师跟你讲话，谁，我跟你讲，那交的报告交了没有？报告好，谁，你是不是最近又去干什么？什么事不好做？把大家先骂一顿，全部都吓到。之后开始讲的话，大家都当真，好不好？久是不是就以为真的老师在现场？当然是假的，没错。你也知道他讲的那一刻。你已经失去那个判断。他讲，他这个观念做了一系列，他现在做这么多东西，就是他认为他这样讲，他认为你要做出一个机器人跟人一样很难，非常难。所以他其实认为背后还是要有一个人在背后看，所以动作跟想法。所以以后怎样？我放一大堆我的分身嘛，对不对？跟我很像，他会比影像的这个开会还棒。影像开会都是影像，这是真人，而且他动作是我的动作。他动我动，他的声音是我的声音，所以觉得比较像。但这个尝试，他做一系列，他那个观念在做很多尝试，在做的事情。这观念就是机器人讲，谢谢。真人跟假人的差别，好吧 ？OK， 我想因为时间关系我觉得讲的不太有自然法，但是我想讲是这样我们如何在这个高科技互动里面在人机互动里面做一些配合，怎么样珍惜到人性那一面？因为最终来讲我们要讲那句话。我常常看到我的这个结论因为不管怎么做这些科技产品我们做这机器人的目的就是要服务我们人嘛，服务人类。所以要根据人类来做判断，你要从这句话来看，科技来自人性我们常常讲我们到底跟科技的关系怎么样来决定？我们做很多事情要做的就是从我们的身体做判断。我常常去别的地方演讲，讲到机器人的时候，常常有场合比方说比较像那种大众演讲，比方说我去高雄的图书馆演讲，常碰到问你这样，杨老师，请你预测一下，10年后机器人科技会怎么样？或20年后，这问题都很累，因为每次讲的都很危险我要讲没讲错。我以前很偷懒，我以前做了一个很偷懒的事，这样。有看过爱宝吗？机器狗，爱宝机器狗。有人看过？有人有爱宝机器狗？应该不知道没有。爱宝机器狗7代，第1代$600，第7代$2000多台币8万多块，你会买吗？除非你爸妈买给你吗？除非你太孝顺了，一般不会买。不管怎样，它7代。那我那时候被那个早去演讲要预测的时候，正好大概爱宝出到第4代，就乱讲。10年后呢，机器人爱宝出到14代，就要出7代就断代，这是预言的失败。预言很容易失败但是预言还是要有基础。我们做预言要先想到我们的限制，不要这样讲。我跟预测怎样？就乱讲。20年后的床还是那么大，废话，因为长那么大。我预言你那个手机的手机的那个影像像素不会超过1000万，因为眼睛这么大嘛，不要那么好，对不对？比方说我买的音响不要超过500万，因为我耳朵很烂，连音响都要100万，因为耳朵很好。所以呢，根据你的身体嘛，生命就这个身体来做预测然后呢，你要观察现在科技的趋势，不要像奈米怎么走。
机器人怎么？你可以做一个预测，但这预测本身要电机里的这种现实世界，比方人就这样子啊，因为这个设备是为了服务我们人类。OK， 好，那我们另外一个讲的说哦，我们这个科技跟社会没有办法区分。我刚才讲的，每个时代会有时代的背景，每个人不是的特别，不是于他很习惯，而在于他很正常。他的力量不是来自于他很习惯，所以他是个人。既然他是个人，他会受到我们文化社会的影响，他是会影响到我们啊。所以我们的一些产品或者一些想法，其实是有时代性的，它没有那么绝对的中立客观，这事情是不太存在。所以我们不能把科技独立来看，它是个非常客观的中立的东西，不是。它一定跟我们社会有关，跟我们这时代的人有关。啊，所以你说科技有没有说美国的科技、韩国的科技、日本的科技、台湾的科技、中国科技，多少有一点。iPhone 在中国就很难卖，在台湾就很好卖，对不对？台湾人很崇日，对不对？你在南京，你当然不想当日本人，好不好？你会有一点点这种微小差别。当然不能否认，科技本身的强度跟它本身的一个力道是很强的。啊，不要说人类还是人类，它不会改变。可是呢，它有些面向，其实我们有为看会受影响。啊，比方说同样的事情在不同国家也许会不一样，虽然它都是同样的科技。那科技在不同的面向，比方说出的方式不一样，表达方式不一样，也不一样。啊，这是我想跟各位做交换啊。那我想我的时间蛮多了啊，我们简单剩下一点点时间，可以跟各位做一点互动，好吧？有没有谁有什么问题？有没有什么问题？这个时间很难得啊，这个王教授是从交大今天专程开车过来，真是费了很大功夫来请王教授到现场，请各位把握这个时间好不好？这时间不是很多，各位有没有什么问题？有。觉得机器人的发展是正确的？机器人发展什么意思？你担心什么？觉得正确不正确？好，同学问了一个比较广的问题啊，机器人发展正不正确嘛？我可能跟你讲的是机器人的状态啊，比方说我们机器人发展，日本啊要做人形机器人，啊，那有的地方不是做人形机器人啊，我们要看你说正不正确，我很难说正不正确，但是我说当我们把机器人那个概念里面的，比方说让东西会动，让东西有智慧的事情带到我们生活上来，我觉得这事情是好的。啊，比方说，你看，如果说你现在想家里东西如果会动一下就好了。东元啊，很多年前推出款冰箱啊，可以上网，冰箱可以上网。大家想冰箱为什么上网？跟隔壁冰箱他讨论要怎么买菜嘛。东元当初上网的意思啊，他讲东元想很早啊，他希望跟大卖场连线。里面有摄影机可以看你冰箱少的东西，大卖场直接送过来，大家就想太远啊，这事情发生。不过我想这关系是蛮好的，比方说我们现在洗衣机好像有说智慧型洗衣机、智慧型电锅，有的电锅会根据你的需要煮出你要的饭，有的那个洗衣机会根据你衣服肮脏程度决定怎么洗衣服，好不好？让你的在家里的所有的设备多一点智慧，多一点动力。像比方说有的电视稍微会自己调整，好不好 ？MP3 会跟着音乐跳舞，会稍微有趣。还是很无聊啊！我觉得机器人发展方向这样子，就是说，这个概念是好的，让我们的科技物有一点多一点智慧，多一点行动力，我觉得是好。但是如果我相信你可能有一点点想说，万一机器人变成变形金刚，而且是坏人那边是狂派的变形金刚，会不会不好？啊，这个事情来讲啊，目前为止可能担心太早，但是也不是完全不要担心哦，因为机器人有什么样的恐怖地方？因为比方说今天我们要机器人当警察、当军人就很危险。比方今天机器人警察啊，他帮他逮捕的话，他什么时候决定他会开枪？你今天不用担心其他的冰箱、电视做这种事了。可是我派机器人当警察，你就担心说他碰到歹徒这怎么办？万一他开枪打错了怎么办？可是如果碰到歹徒，他没有开枪，他跑走怎么办？对不对？这个是我们要想的，因为机器人会做连续的动作，我们就要想一件事情让它预防，这个是要的。好，我就这样讲，就大概是想说，我们现在目前为止。善用机器人的一些特性，但是一般我们碰到问题本身大致上比较不会到那种机器人拥有智能来评论，但是我们要派机器人做一些比较复杂的事情之后，我们真的要小心，因为它会做一连串的动作，那后果我们很难事先去防范。
这可能是我们要考虑的。好。我想今天这个杨教授虽然是说用机器人的主题跟各位做介绍，不过叙述了很多科技跟人，还有科技跟社会的关系。其实科技应该是没有绝对性，社会也变化是多元性，所以那个杨老师本来就有一本书啊，今天非常大方的送给我们几位老师。当然这个各位要参考。可以跟我们来借或图书馆借。我不是在帮杨老师推销，不过因为这本书写得很好，我们这个课群可以连续 run 第2次啊，也是当初我看了杨老师的书啊，然后启发很多的灵感。那么科技没有好跟坏啊，就像我举一个例子，在我们这一代里面看过，不过像那个倪匡有写一部小说叫做《玩具》啊，就像刚刚杨老师在讲。如果这机器人没有控制好，以后这个玩具啊，我们是变成机器人的玩具啊。不过到那一天会不会来临呢？这个很难讲。不过在我们这一代可能看不到，所以这个大概就是我们这个课程啊所希望在科技跟社会跟人之间啊有一些这个基本关系，希望大家能够好好的认识。那么今天不晓得。还有大概1分钟的时间可以给各位，如果各位还有什么问题，把握这个时间再跟杨教授请教一下，还有没有？那我想这个很重要一点，就是说各位回去还是要写心得报告。那我们这个部分的话，如果各位还有什么问题的话，就请上交通大学电机系的网站，跟杨教授请教，欢迎，好不好？我们用最热烈的掌声，谢谢杨教授。